整齐划一，道气十足。仁医会医师水灿演绎，为2020国际慈济仁医会揭开序幕。让我们要连线到巴拉圭，祝福全球仁医年会活动圆满顺利。透过现场连线和预录影片，全球仁医会成员距离再远，此刻也能串联一心。今年呢、啊，因为疫情的关系呢，我们只好透过视讯。但是呢，跟大家报告，我们参与的人数要比往年还多了3-4倍。那今年呢，我们关于防疫、地球跟心灵，要好好的努力，在这方面一起做好。疫情影响全球，至今累积100多万人死亡。第一堂课由冠状病毒之父赖明照来分享研究多年的专业。肌蛋白是细胞病毒第一最先和细胞接触的一个蛋白，所以这肌蛋白，它如果变异，它就抗体就没有效用。所以这是我们要担心的地方。不止医疗，接下来2天课程更涵盖了教育、慈善与环保各领域专业分享，要让学员都能收获满满。台新闻，钟子云、钟江波，花莲报道。